石江呢，终于和小伙伴爬上了通天崖，中途耽搁了时间，错过了先考的班车。石江立即抱紧了苏月儿大腿，眼下也只有这福禄鹤能带他们进考场了。苏月儿小童鞋狮子大开口，要求每人上交50日寿元。大风本来是没啥感觉，不过从几位主角的脸上的表情，大风也知道这不便宜。正所谓还价嘛，全靠不要脸和胆子大。石江呢，就相当的胆子大，他跟苏月儿谈妥了，如果先考第一，这次路费全免。四大宗门呢，统称为仙宗，分别为太岳、清风、玉灵、玄会。苏月儿就是太岳的。不过我们也能看出来啊，太岳宗门相对其他3宗有点落寞。当时仙魔大战时，太岳弟子殿后，这才导致宗门内人才凋零。理解。如果男主加入的是目前人气最高的宗门，以后还怎么让宗门发扬光大，成为扭转劣势第一人呢？刚到先考现场就被左家二少爷大张旗鼓的施饼活动吸引，重3逃饼失败，反被羞辱。咱们男主这时候就站出来了，一套现代祝词脱口而出，唬得现场观众一愣一愣的。石江能战胜这位富二代吗？二七和铁蛋为了不拖累石江，在先考中主动放弃。大风还是觉得这个番小伙伴们之间的友谊绝对是看点之一，看样子后期也会和重3和好。小伙伴们，目前你最喜欢出场的哪位角色呢？嘿嘿，大风最喜欢玉灵的子羽师姐，记得在评论区留下你们的想法吧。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。